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香。不用介绍了吧？我要这样看着你。没有，现在我们去开幕式，对，开幕式。大家看我。你来帮我看，都看他。酷哥上镜，来，酷哥上镜。哎，开始就好了啊，来来。哇，突然觉得自己的好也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等下我要秀出我写的无比丑、无比丑的字。不行，想你小心鱼臭臭，怎么办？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。老板，我看不起。我这个可以的，这个开幕式正式开始了。打个招呼，就有点抖，我手有点抖。Hello， 看后面的，看小鹿在直播，鹿老师在直播，然后看阿香，太酷了，对，绿色优质农产品销售，推动贵州绿色优质农产品风行天下战略行动所联合举办的一次活动，可谓是意义重大。好，有请咱们六位领导以及嘉宾。看一下，围着卢老师、我家小在咱们全场的，还有我们七香姐都上去了。来，咱们围着密集一点啊。好，来，咱们全场倒数三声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启。前后出山，双腿不停，西方视频贵州爱心情，继西方视频贵州第一期作者培训班正式启动。好了，感谢咱们几位领导以及嘉宾，相信咱们三位社会各界的